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HP 15fd0018ns 的使用者，若發現電腦會自動關機，可能是因為電池出現問題。今次我哋將為大家帶來一步步的電池更換教學，幫助你解決這個困擾。首先，你需要準備好一個新電池，通常可以在網上或電子產品店找到。第一步，關閉你的 HP 15fd0018ns， 然後拔掉所有連接的電源線和外部設備，確保電腦完全關閉，以免在更換過程中造成任何損壞。第二步，翻轉你的筆記本電腦，找到電池的鎖扣。通常有兩個鎖扣，需要同時按下，然後輕輕滑動電池以將其取出。請小心，避免用力過猛。第三步，將新電池對準電池插槽，輕輕推入，直到聽到卡入的聲音，然後確保鎖扣回到原位，固定電池。第四步，將電腦翻回正面，重新連接電源線，然後開啟電腦。檢查電池是否正常運行，並查看系統設置中的電池狀態。若你在更換過程中遇到問題，或者不確定自己能否完成，歡迎使用我們的免費診斷服務。我們專業的技術團隊隨時準備幫助你，並提供上門取件和送件服務，讓你無需擔心交通問題。此外，在維修前我們會提供清晰的報價，讓你明白每一個費用。記得定期檢查電池狀況，延長電池壽命，保持你的 HP 15fd0018ns 運行順暢。希望這個教學能幫到你，讓你的電腦再次高效運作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